而家我哋见到嘅系创古宁波车接见远道而嚟嘅宁波车同埋藏民。左边是护法殿，中间是广场，右边是主庙建筑群。闭关中心就分为两年和三年。这个就是道母殿了。宁波车开始为寺院里面每一个经堂进行洒净，用的是五谷，代表五方佛和五种智慧。为第一世至十六世大宝法王点灯。墙上边有精致的壁画，主殿之内设有四大藏传佛教教派的殿堂。现在来到红教殿洒净。